甲各位报告吼，咱下晡要表演的队伍，麻烦到咱麻豆大天路，麻豆大天路，咱南边边的餐厅部赶紧去用餐，赶11点半，11点半准时用餐，因为咱爱参加咱12点半准备的这个菜价活动，准备这个菜价活动。 所以咱下晡要表演，所有的团体麻烦11点半准时到麻豆大铁路，这个南边的餐厅部来用餐。即摆为咱会知啊，这个表演活动压轴，咱讲好酒金仔底吼，好酒金仔底，为咱压轴演出的，是来自咱咸水南头港国小，上港镇，咱上港镇的领队是咱黄嘉玲校长，咱的指导教练是咱彭天星彭教练，许明健许教练，还有谢明星谢教练。 管理是咱梁淑慧梁老师。优秀。咱彭教练会使讲诶，是咱全台湾得到国家新传奖国宝级的教练，请彭教练甲大家演一个手呢，谢谢。赞，哇，博士教练。彭教练国家新敢若伫咱大台南地区可能教过60年的上岗面，教过60年的上岗面，这是真正咱国宝级的教练，这是得到咱文建会来颁发这个终身成就奖，会使讲是咱国家新传奖国家上界重要的，咱讲人间国宝的教练人间国宝的教练，今仔日利用因宝贵的时间，来替咱指导咱南头港国小这个上岗镇，会使讲是非常的辛苦，非常感谢咱彭天星彭教练对咱传统艺术的保存甲发扬来做的贡献，来做的努力，要再次来感谢咱黄嘉玲黄校长的支持，还有咱许明志、谢明勋、梁淑慧、金定老师教练，大家努力，还有咱小朋友平常的努力演练，到今仔日今日杰出的成果，今日精彩表演，咱再一次用咱热烈的掌声来给咱南头港这些小朋友鼓励一下好不好？赞喽！赞！咱南头港这个上岗镇会使讲。 南头港国小的上岗镇，伫咱99年参加传统艺术比赛，也得到嘉奖。民国18年来参加盐水风炮，担任囡仔先拼先的表演，嘛来受邀参加民俗艺术节、专攻庙会第日嘉年华的表演。去年民国101年来参加教育部民俗技艺观摩赛，得到优品奖。嘛来受邀参加国际艺术节彩价活动的表演，会
使讲咧成绩非常的优良，是真拼的，受到全国各界这机关团体、政府单位，以及咱民间的这首长，非常肯定的一个民俗义政团体。嘛再一次，甲现场的来宾邀请，甲报告，咱袂记一日，咱这个为着要进展满洲大天府人生年宜安7条清桥台顶，由咱台南市王孙节文化协会主办，以及由咱所属金融局敬献，咱爱乡广播电台赞助。这个全国艺民文化节的活动，总共有2日，辅导各位所看到的，咱今仔日甲问仔载，拜六礼拜，会知影，是由咱大台南市各中各小传统艺人的这个表演，传统艺人的表演，虽然咱满洲咧。是咱全国艺人的发源地，咱这个中国乡，咱这艺人文化咧，会使讲是咱满洲来起源。今仔日咧，咱看到的，咱这个学校的艺人团体咧，拢是由咱台南市政府教育局，这个社会教育科来辅导，所以咱今日咧，咱大台南市做好的这个传统艺人的这个文化，成果咧，完全咧，要来感谢咱台南市政府教育局社会教育科的辅导，才有咱台南市这样好的成果，下晡咧，拜六甲礼拜下晡有咱国际是全国艺人大小饼的活动，甚至有来自咱国际的艺人团体，国际的艺人团体，甲咱全国上界精彩的这专业的艺人团体的大饼条，为着咧，要来宣扬咱这个艺人文化，咱伫下昼1点，要来进行这个艺人采价的活动，顺续咧，咱所属金融局，要来甲咱满洲大天府庆贺咱这个建设来电，所以咧，欢迎下晡1点，对咱南华街边这个满洲渔船开始，要来采价，欢迎咱在地乡亲，所有的贵宾，各位观众，咱共同下昼来参加这个采价活动，看老天，而且来观赏下晡一直到问仔载这个艺人文化节的表演，而且咧，各位邀请，大家咧注意，大家小报，会知影，地府来看，所以在厝边隔壁亲朋好友，拢甲招来参加下晡的采价活动，到下晡甲问仔载，这个艺人表演，看到，会使讲非常精彩，
港国小，南投到国小，宋江镇，好棒好棒。刚好，哎，老师你是老师啊？我们是哦，厉害，干嘛才要过？哦，赞。把卡金把安卡金，哦，许明静，哎，许明生哦，星啊，许明生教练，许明生老师，优秀，校长黄家人，来，校长，咱现场来宾甲各位报告吼，你看咱这个现场咧，甲咱表演的这个南投港国小的这个小朋友的宋江镇，这南投这里南北，搁这国小2年的咧，国小2年的，拍鼓学2年的，咱这里细汉的，都这里好，这个功夫，这里好功夫，咱是不是？用个上个给咱掌声，给咱这小朋友鼓励一下无？哇，赞哦！名师出高徒啦，咱台南吼，会使讲是咱全国上钢面的上界第所在啦吼。不管是咱国庄头、国庙宇，这个大人的上钢面也好，还是国小的上钢面也好咧，会使讲全国上有名啦吼，全国上有名，上界第。这咧。